根据现时消防署指引，在1987年前落成的旧楼都需要按照消防安全条例加装消防设施，但是当中涉及不同的问题，包括业权由不同人持有、楼宇结构不符合安装、围标情况严重等等。这栋旧楼楼龄约有50年，曾生是其中一个业主，多年前已经按消防署要求使了近20万在楼梯间增设消防喉辘，但是仍然未达标，消防署要求在天台位置增加一个水箱。好像曾生这个天台由于业权由其他人拥有，所以很难谈得埋加装消防设施的安排，他们随后谈了在这个公家位置加装，但是又遭到屋宇署基于安全考虑而反对，搞到工程直到现在都未有开展。曾生解释，如果不加装天台水缸就可能会被消防署起诉，但是无奈相关安排又不获屋宇署批准，结果惨变人肉三文治。施政报告提出拨款20亿资助旧楼消防工程，连同楼宇更新大行动2.0的30亿，投放在楼宇修葺的拨资达到50亿，措施预计会在明年推行。有区议员担心政策会令围标问题加剧，工程费用会因此而增加，业主变相要给更多钱。咁围标可能是猖獗了啦，价钱可能会高了啦。咁啲錢係邊個貼咧？喺嗰50亿嗰度啊，用咗納税人啲錢，用咗公帑，而小業主自己本身咧，亦都要嘔一筆出嚟。啊，個效果唔知會唔會變成咧，就業主就出雞，政府出豉油。總之你整咗個嗰個豉油雞咧，就貴嘢嚟嘅啊。咁你俾咗個資助出嚟，始終小業主唔係免費喎，都要做。所以出咗呢個計劃之後咧，其實很多小業主有疑問，很多小業主是有擔心。他建議政府在推行政策之前，應該先聽取業主的意見，並且考慮修改針對舊樓的消防條例。 Live TV 記者陳文勇報導。